胡闹！那是你父王，君为臣纲，父为子纲，你怎么可以那样跟你父王说话？去给你父王道歉。本宫跟你说话，你听见了没有？儿臣听到了。听到了还不快去？儿臣不去。你现在是连本宫的话都不听了吗？你今日是吃错药了，还是翅膀硬了？但是你父王……儿臣知道。就算你对你父王有多大的意见，也不该那样说话，寒了你父王的心。父王何曾对我上过心？未曾上心，又谈何寒心？本宫再问你一次，你去还是不去？这么多年，本宫吃过的苦，受过的委屈，桩桩件件都是为了你。你现在连本宫的话都不听了，是吗？来人，把二皇子关回王府，好好反省一下。来人！来人呐！你这是要做什么？母妃身子欠安，需要静养。没我的旨意，贵妃不得外出。是。你这是打算软禁我？儿臣不敢。儿臣只是希望母妃能有一个安静舒适的地方静养，休养身子。我是你母妃，你竟敢这么对我！母妃，母妃，你可曾用心养育过我吗？陪我玩，陪我闹。从小到大，您教我，管我，不过是把我当成你壮志未酬的宣泄筒罢了。每次你受委屈，哪次不是尽数宣泄在我的身上？哼，我知道，傅成金找了你，是你们合谋害死的乔安，我无法谅解此事，所以请母妃，你以后不要再干涉我的任何事情，否则我不知道我会做出什么样的事情。从今往后，我自己的路自己走，好与坏我自己承担。殿下，御史秘密参奏，恐与景王殿下有关。属下听闻，前些时日，御史派人四处打探景王消息。拦下密奏，尽快查清。是。你先下去吧，我想一个人待会儿。都怪我，
要是我当初没那么傻，你就不会死了。我对不起你。哎，阿丽亚，早，你吃口东西再走啊！爹，我不吃了，会诊要来不及了。哎呀，婶儿，你们总算来了，我们这边走啊。找你找的好苦。对，你找我万事忙，办事你慢慢走放心。你们小心点台阶啊。哎，好嘞。九峰，我少爷，你醒了啊？早饭好了，记得吃一口啊！我忙呢。过来，你过来。小心啊！乔叔早，不早了。来银玉村的这段时间，大家都有自己的目标，只有我不知道要做什么。我应该要找件事情做吧。曼曼，我一直相信一句话：天生我材必有用。你只是暂时还没有找到自己的用武之地罢了。这是哪位仙人说的话？好像说的还挺有道理。所以啊，你要相信自己才行。一辈子很长，我们慢慢来。一辈子，你都会陪我吗？那得看你表现了。那我一定会好好表现。干什么呢？到时候被我爹看到怎么办？那么晚了，他们肯定睡了。谢谢你，曼曼。怎么还在外面聊天啊？爹，这都什么时辰了，还在外面花前月下？赶紧回屋睡觉去。爹，我就是跟王爷聊聊天，谈谈心。那也不行，你并未以我乔家女儿的身份嫁给他，这不合适啊。快回屋睡觉去。哦。爹，小叔晚安。锄禾日当午，汗滴禾下土，谁知盘中餐，粒粒皆辛苦。乔叔说的没错，我并未以乔家女儿的身份迎娶曼曼，确实不同。二公子，你当时在府上的时候，不是跟乔姑娘成过亲了吗？那不一样，那是和阿里亚公主，不是和曼曼。有什么区别吗？当然有区别。王爷该不会还为了昨天的事生气吧？我还没有向所有人宣布我和曼曼成亲了，所以我决定，我要重新向曼曼求亲。是啊，求吧，求。
求亲。妈妈，你怎么了？怎么不开心啊？王爷准备向我求亲。求亲？多好的事啊！嘘，小点声。你不是期待很久了吗？哎呀，之前我是挺期待的，可是刚刚偷听到了之后，又有点害怕。我也不知道为什么。害怕什么呀？这不是你一直心心念念的吗？多好的事儿啊！哎，我不知道怎么跟你说。哎，这不管怎么说，这简王爷好歹还有个动静，不像金母连个求亲的动静都没有。什么？你要跟乔曼曼求亲？你俩不是刚成过亲吗？之前那个在王府的不算，我还没有正式和曼曼成亲，而且乔叔也没有让我改口，我得明确一下我在万世房的地位。这么说也是，那挺好，挺好。你呢？你难道没有打算向阿丽亚求亲？我就算了吧。阿里亚还没恢复记忆，我这么做，不就是趁人之危吗？再说了，如果他真恢复记忆，他瞧不上我，那我该怎么办？如果阿里亚一直没有办法恢复记忆，你难道要等他一辈子吗？或许吧。如果我们找个办法帮助阿里亚恢复记忆，你觉得怎么样？这能行吗？哎，算，不行，你能不能不要那么怂啊？夫君，娘子，你还没吃早点吧？吃完早点再去学堂吧。快坐下，坐下。哦，坐下。夫君，你总是不吃早点就去学堂，以后要按时吃完早点再去学堂。娘子，其实不用这么麻烦，我自己随便去厨房吃几口就行。那怎么行？你现在可是有家室的人。来，哎，我自己来。烫着你怎么办？来，啊，好吃吧？再来一口。啊，那个，听说那个谁，那个傅成锦好像要跟乔曼曼求亲了，你看我们要不要也？夫君呛着了。没事，那个娘子，时辰不早了，我得赶紧走了，你自己收拾一下啊。哎，不是。曼曼，我有话想跟你说。哦，一会儿再说吧，我现在有点事儿。曼曼，你有什么事这么着急啊？真的是很重要的事可以跟我说的，曼曼。我更有事找我。你们俩到底谁找谁啊？彼此需要。共同成长。
诉曼曼我要向她求亲了吧？暴露了我的计划。哎，他们这什么情况？那你还没看明白吗？他和他有事儿，他和他有事儿，他俩有事儿，就他俩没事儿，不就这么点事儿吗？哦，哎，那你有事儿吗？我能有什么事儿？吃你的瓜吧。别人不在吧？不在啊。那正好，我有事要和你说。巧了，我也有事找你。曼曼是不是跟你说了什么？你是不是也跟我相公说了什么？我不会出卖我兄弟的。我也不会出卖我的姐妹。那就一起说。寂寞决妈妈定说你要跟他恢复记忆，求亲，他有才会点害怕向你。求亲。他当真这么说？说。假如我这辈子都恢复不了记忆，那寂寞岂不是一辈子都不会向我求亲啊？我也是这么跟他说的。那他怎么说？他当真要这么做。那我岂不是要对着我的真爱老死一生啊？我有个主意。什么主意？你可以假装恢复记忆。假装恢复。我不需要这世间的繁华，你就是我的天下。哎，等，你这计划里好像没有我跟寂寞什么事吧？你先听我把故事说完。啊，说。曼曼，曼曼，陈姐，曼曼，陈姐。娘子，娘子，娘子，你怎么了？娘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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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是哪儿？本公主怎么会在这里啊？曼曼，曼曼，啊，坐下歇会儿，坐下歇会儿吧你这故事编的，你自己都不相信吧？那不然你说，应该怎么办？要我说呀，这怎么着也得借点外力，比如我的头撞到了大树。哦，行，你的头撞到了大树之后，你就可以假装恢复了记忆。你在向曼曼求亲，我感动得稀里哗啦的，突然去撞向大树，我是二还是傻？不是，这不都你提的吗？哦，那我就先嘣一下撞上大树，然后树上桃花唰往下落到你们的身边，刚好给你们营造一个氛围，然后你再求婚，是不是？不顺，你撞到树之后你晕倒在那，我们还继续求婚，这样我们也太没人性了吧？哎呀，这不是假晕吗？到时候你一把拉住曼曼，再跟她解释一下不就完？好像有点道理。而且还可以消除他的恐婚的心理。对了，最近没有见到贵妃，她身体怎么样了？贵妃身体抱恙，感染了风寒，恐染病于旁人，就在宫中静养，不见旁人，也不见贵妃外出。太医没有去看过吗？太医就去过一次。只去过一次。
贵妃不喜喧闹，太医就去过一次。哼，他不喜喧闹，我看呢，他是哪里热闹往哪里钻呢。朕让你查的事情怎么样了？启禀国君，这是在御史大人的房中找到的。御史刚见到锦儿，就惨遭不测。看来这件事情严重了。你去，派人把锦儿找回来，就说朕跟他有要事相议。遵旨。我们出去玩一趟，要这么躲躲藏藏的吗？哎呀，这不是躲躲藏藏，咱们出去玩，带着2个长辈，这也不合适啊。哎呀，老乔啊，你说你一天在那跑过什么劲儿啊？也不知道你在跑这玩意儿能干什么。你不懂。什么叫我不懂？我来了，那啥。哎，什么叫我不懂？乔妹妹，等我一下。哎，什么叫我不懂啊？父亲，等等我。父亲。哎，什么叫我不懂啊？门口那家包子铺啊，特别好吃。我跟你说，那家包子铺皮儿薄馅儿大。是吗？我能吃10个。哎，什么叫我不懂啊？我还告诉你，瞧见了吗？傅晨景，哎，刚才就这么走过去，多帅呀，多好的女婿啊！你怎么还不支持呢？不关你的事。什么叫不关我的事啊？啊，儿孙自有儿孙福，自己何苦为难自己，对不对？哎，不对。哎，怎么一个一个都走了？终于又等到了和你相见，我躲在路口角落，静静等候你的出现。手中信件紧张的我近一点点，没关系，等你出现递给你就跑远。清风微风还有点甜，夹杂着我的喜欢，一点一点飞向天边，脑中甜蜜的画面我已红了脸。今天相恋之后就带你去疯疯癫癫，我喜欢看你温柔侧脸，喜欢看你的双眼，那个秋天我承诺爱你永远。阿丽亚，是时候展现你的演技了。准备好了没啊？来。呀！啊！越了，不行了，越了！哎呀，怎么样？是不是还可以？哈哈，挺棒的，真的。我不会嘛，教教我。你看，这样其实特别简单。怎么这么慢啊？不能我们捡了一夜的花瓣用不上了吧？你不懂，这种事儿要等时机的。哎，你想，等一会儿那个花瓣漫天飞舞，2对璧人在桃树下定下终身，哇，太浪漫了，多美呀！你这么羡慕，要不然我们也凑凑热闹，我们成亲吧。我才不要凑别人的热闹，我要有属于我自己的热闹。行。倒是你在撞树的时候，你的手扶着树，然后撞你的手，这样就不会有那个冲击力。来，我试一遍给你看啊。
1、2、3。哦哦哦哦哦！哇，傅成锦，你真是太棒了！来，你也来试一个。手放在上面。啊，走吧，我们去吃饭吧。手放在这儿啊！再来一次，再来一次。哎呀，我好像还是不会啊。你撞你的手，你就不要怕痛，我来助你一臂之力。来，1、2、3。娘子，来了，快点！娘子，你干嘛呢你？你怎么可以打女人啊？虽然我这姐妹有点傻，有点虎，有时候还不太讲道理，长得也不太好看，但总归是个女人啊！哎呀，你真的是，你拉呀！卡住了，我现在先送阿丽亚回去。来，我帮你。哎，别走！喂，你奇奇怪怪的，搞不懂你要干嘛？怎么走了呀？什么情况？那要不我们撤？啊，撤！小芳，小芳！这是怎么回事？这是？哎呦，儿子呀，这怎么了？这是？刚才在外面还好好的，怎么现在成这样了呀？啊，爹，你快请大夫啊！哦，好。哎呀，说，娘子，你醒了，你没事吧？这是哪儿啊？本公主怎么会在这里？本公主，这你恢复记忆了？你不认得我们了吗？夫君，他们都是谁啊？娘子，你还记得我？我当然记得啊，你可是我的夫君。那，你不嫌弃我？我怎么会嫌弃你呢？太好了，娘子，你还记得我？娘子，你知道吗？这一天，我日日盼，夜夜盼，我终于等到这天了。哦，对了，等一下。这个是我娘留给我的镯子，说是要送给她未来儿媳妇的，我给你戴上。好吧。好漂亮的镯子啊！夫君，我有点饿了。哦，饿了好办呀，儿子赶紧做饭去。好，我给你打下手。你等我马上回来啊。你不是不认得我吗？我演的呀。演的？对呀，这是我跟你家王爷排演的一场戏。不，什么意思啊？你家王爷呢，一直想给你一场浪漫的求亲，我呢，也一直想让季墨跟我求亲，于是我们两个就……唉，可惜呀，王爷没求成。不是，那我今天是不是让他伤心了？是呀，要不你以为呢？你要是怕他伤心，你就主动一点。你看看我跟季墨，不都是我主动的吗？主动一点儿。我来接你回家。我不要这世间的繁华，你就是我的天下。
时间为媒，芳华为聘。此生，若你为良辰，我愿为美景。许你一世韶华。妈妈，你都知道了。程锦，你愿一生一世与我坦诚相待，矢志不渝吗？那个，我今天上午不是有意要瞒你的，我发誓我以后绝对坦诚相待，矢志不渝。你是不是傻瓜？我问的是，你愿意娶我吗？你愿意嫁给我吗？成全与海，往哪里啊？多远多危险，都看不见。这些都是你画的。原来你那么早就在想着和我成婚的事情。这一日，我等了很久了。你看啊，我们婚礼的主要颜色是红色。寓意着红红火火，到时候我还要请全村的人来参加我们的婚礼。全村那么多的人，人多才热闹嘛，这样才会有烟火气。热闹，那等我们以后生了孩子，就会更热闹。我在跟你聊婚礼呢。婚礼只是我们漫漫一生中的其中一部分，我得想得长远一点。你的长远一点就是子孙满堂。子孙满堂，到时候季叔和乔叔也都可以安享天伦。到时候孩子那么多，到处乱跑，他们不要嫌烦才是。烦，肯定是会烦的，但我相信，快乐也是会同等加倍。干什么呢？到时候被我爹看到，他又要说我。你爹总不可能跑来这种地方吧？好像也是啊。时间还在远行，留下谁的脚印，不只是贪念的勇气。命中注定不能靠近，爱你的事当作秘密，怕惊扰你，从此远离我憧憬。多想能够潜入海底。
成全于海，忘了离岸多远多危险的可